今天呢，为大家讲的是拍肘窝。大家好，我是武艺张鹏，点赞、收藏、关注我，认真的学习。我们首先要做的是把肘窝找到，把你两个手呢伸出来，手掌轻轻向上伸直，往回弯。收手臂往回弯的时候呢，在我们的手臂的中间，小臂和大臂的交接处弯过来以后呢，这是个窝，也就是说我们疏通的就是这个位置，这就是我们的肘窝。好，具体怎么做呢？非常的简单，拍肘窝呢，每天坚持去做就可以。把手伸出来，先拍一边，一边以后呢，把手掌可以把你的掌绷紧，用实心掌，也可以空心掌，稍微手放松下来，这是空心掌，实心、空心。好，轻轻的放在这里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我们做多少下呢？做49下就可以。这个就是说，你日常去做的话，做49下。要是大家嗓子咳嗽或者是胸闷气短时间长了比较严重的家人们，可以多做。甚至我们有时候的嗓子咳嗽了很多年，就一口气在肘窝这里拍个10分钟甚至20分钟以上，基本上一次你的嗓子就会很轻松。这个呢，大家有体会的话可以试一试。好，把手伸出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。每天保养的家人们做多少呢？做49次。也就是说，我们每天保养不需要做太多，比如把你的手每天去拍个49次就可以。拍的时候呢，力度要适中，就是你感觉力度重了以后呢，你又不疼又舒服，我们就可以。你要是说我去干什么，我力度轻一点才舒服，那你就可以轻一点。这个呢，慢慢的去做，毕竟让大家去做拍肘窝呢，每天做49次是保养我们的，循序渐进的，不要一口吃这个大胖子。所以呢，力度一定要适中，坚持做。要是拍完了以后呢，大家这样拍完以后，第二天出现一看有沙，有红色的、黑色的，这都属于正常的。然后你可以等它完全消了以后再继续拍，或者是你拍完以后手臂不疼，第二天可以继续拍。基本上你第一次拍完消沙了以后呢，第二次再拍了以后呢，它就会没有那么多了，越拍这个沙就不会出了。我们坚持拍完，每天49次呢，一定会让你有一个很大的变化。好，这节课呢就给大家讲到这里。想学习更多的养生知识，可以点击左上角关注我，谢谢。